结合各界力量，慈济在山打根举办义诊，为无国籍乡亲看诊。Because non-Malaysians, you know, the access to health is there, but it's not affordable. I mean, there are clinics all over, but it's very expensive for the non-Malaysians. 觉得最值得欣慰的是妇科，依我们以前去家访哦，做这个活动之前都要家访的，我们都看到孕妇，但是孕妇都没有产检，那这个也是。我们很担心的，没有产检，不敢去产检，然后就在家生产，就很容易有意外发生。很欣慰看到很多很多的妇女啊，她们被产检的感觉是很好的，她们觉得有被重视。义诊提供妇产科、儿童健检和疫苗注射等医疗服务，同时也配合政府医院现场鼓励民众捐血。照顾无国籍乡亲的健康，也关心教育问题。透过测验掌握孩子学习能力，志工将提供课补。我们就找那个村长谈一下，看哪些孩子真的要，我们就来这样为这些孩子让他们受教育这样子了。因为他们有些根本都不认识字的，有很多我们表名单上来的，有些十五六岁他们也不认识字的，所以我们就这样子让他们也。改变他们，让他们认识啊，有知识哈，他们的想法会改变。这样子会把他们分为三组的学生，一组就是掌握得很好的学生，第二组呢就是中等的，那么最后一组就是说那些还没有上过学，完完全全是不懂的数字，也不懂的文字的学生。行善没有国籍之分，志工分享竹筒岁月，鼓励乡亲们响应小钱行大善，发挥翻转手信的力量。大爱新闻郑善美志工王日发、胡永雄，马来西亚报道。